威廉·本特利那些让人笑痛妒忌的有爱互动，原来只是编剧精心设计好的剧本吗？2020年初，一则威廉·本特利互动疑似有剧本的消息冲上了韩网热搜。起因是他俩录制的《超人回来了》的节目组在官方账号上分享了一段预告片，内容就是普通的生活日常。谁知当镜头拉近时，有眼尖的观众发现威廉家的餐桌上有一叠文件，将上面的文字放大后，令人震惊的一幕来了，这居然是威廉和本特利的对话台词。换而言之，我们以为是孩子童言无忌、妙语连珠。真相却疑似是成年人编剧提前撰写的剧本。在重重质疑下，节目组连夜删除了这则露出马脚的视频，将争议部分打上了马赛克，然后才放了出来。不过更欲盖弥彰的操作还在后头，或许是觉得打马赛克也很惹人非议，节目组于是又将第二版视频删了。等到放出第三版时，引起争议的那个镜头已被彻底删除。然而怀疑的种子一旦埋下，又岂能轻易消灭？不少观众根据这条线挖出了威廉跟本特利的蛛丝马迹，比如有一期爸爸带着兄弟俩去花园采摘可食用的花，有只狗过来把威廉采的花吃掉了，威廉下意识以为这是贪吃的本特利干的，而被冤枉的本特利哭得撕心裂肺，矛盾爆点，收视率一下子涨到了高潮。这时观众发现狗之所以会去吃花，是有人往威廉的花里塞了狗粮。面对大家的质疑，节目组被迫出来回应了此事，他们表示节目录制时没有剧本，而那份疑似剧本的文件实则是工作人员拍摄时实时记录的日记。简而言之，节目组确实会为了趣味性、故事性适当做一些引导，但孩子们打动人的瞬间都是发自内心的流露，更何况为了综艺好看搞个大致框架，这也无可厚非。而且按照本本当时的语言能力，哪里能执行背剧本这种高难度任务？此外，这兄弟俩的有些互动根本不像编剧能想得出来的，永远会折服于威廉在委屈的情况下依旧对本特利释放的温柔。本特利们，哥哥。근데벤틀리가아가랑아빠계속돌봐주고있었어나도봐주搞笑男威廉之所以这么委屈巴巴，全因爸爸的忽视。威廉本是家中的独子，但在弟弟本特利出生后，他就被动地成为了应该做好表率的大哥，而且失去了很多关注。比如这一期，爸爸一下子拎着本特利玩转圈圈，一下子抱着本特利喂牛奶。可当威廉提出想看钢铁侠时，爸爸却因为很累，暂时回绝了威廉的要求。就连答应给威廉倒的牛奶，老爸也忙得没有倒。眼看爸爸忙着照顾本特利，威廉索性自己去拿了牛奶，但他没经验，捧起一大瓶就开始喝，导致牛奶喷的到处都是。爸爸看到这一幕后有点不耐烦了，问威廉为啥不等自己。就是这句话让威廉积攒多时的委屈彻底爆发，他哭着告诉爸爸，你也应该照顾照顾我呀。但令人动容的是，威廉在觉得自己被忽视的情况下，从来没有像其他记恨二胎的大宝一样做出任何伤害本特利的事情。他明知弟弟分走了他的宠爱，却还是处处照顾着他。因为父母的关心虽然会因情况做出改变，但一家人骨子里的血缘不会变。比如这一期，威廉要跟喜欢的女孩子约会，但裤子的松紧带坏了，总是脱落。关键时刻，本特利主动脱下了自己的裤子给哥哥，自己只穿着纸尿裤。而威廉在迎来梦寐以求的约会后，却还是放弃了跟喜欢的女孩的独处时间，选择去找孤零零的本特利。하야미안해나동생한테가볼것같아왜내동생이니까最后威廉还说出了姨母们至今想起来都会泪目的一句话，所以说虽然他们的爸爸有时候会根据实际情况来分配对两个孩子的关照程度，但从两兄弟相亲相爱的情况来看，足以说明他是真的有在好好爱两个孩子。可有些人不信，希望威廉和本特利在新综艺里不要再收到如此不堪的辱骂了。行为都是受大人指使，趁长大之前多多敛财，看着就很奇怪，长得不漂亮话也说不好，每次看到他们就烦。真的很难相信以上这些恶意满满的评论都是韩国本土观众用来评价威廉和本特利的。是的，你没有听错，就是有这种人会将恶意发散到小孩子身上。2016年出生仅三个多月的威廉登上了育儿综艺《超人回来了》，因为行为举止都很可爱，所以收获了很多粉丝。两年后，弟弟本特利也成功降生，两兄弟于是一起上了节目，贡献出了许多综艺名场面。所有人都以为这么可爱的两个小孩应该没人不喜欢吧，殊不知在我们看不到的地方，威本已经有了黑粉论坛。仔细看，这是《超人回来了》在韩国的讨论版面，而里面大多数不友好的评论都跟威廉本特利有关。
欢。这些人不满意的地方主要有两点，第一点就是敛财。威廉·本特利的爸爸本是澳大利亚人，在韩国发展的路线是搞笑艺人，事业并不是很红火，但自从威廉·本特利出圈以后，他们一家的身价就水涨船高，还接到了许多代言，因此被不少柠檬精吐槽说靠孩子挣钱。但仔细想想，孩子之所以讨喜，还不是父母教的好吗？第二点就是能力。有黑子搬出隔壁的纳恩小公主说她精通许多国家的语言，但威廉别说其他国家的语言，连身为母语的韩语都说不好。这些人不明白语言能力本就分人，这样草率的否定威廉真的很过分。而在今年5月，威廉跟本特利的最新综艺又开播了，只希望这一次攻击他们的声音能够有所收敛。